什么呀？这个我不要。咦，这个是工作台，我知道，这个我要。这个是钻的电钻我也要。这是啥呀？这我不要。这个螺丝我给琪琪还是给我呀？要不给我吧。还有这是什么框子？啥呀？你分完了没？还没呢，马上就分完了。哎呀，你别分了，这个不是让你这样分的。这个呢是我的螺丝工具台，我的6月儿童节礼物。我还没有把工具台给它组装好呢。工作台呢我就拼装好了，两边都可以玩。这一面呢是螺丝盘，转过来呢这里是工具台。工具台搭配了各种仿真工具，可以让我们模拟生活场景，提高我们对工具的认知与探索。这个是电钻，就可以用来打螺丝。这个是榔头，可以用来钉钉子。这还有一个收纳柜，玩完之后呢，我们可以把这些螺丝全部给它收纳进去，这样呢还可以提高我们的收纳能力，就不会乱糟糟的了。给它关上。字盘这一面呢，可以用螺丝还有这个材料，我们来拼装一些图形，可以发挥自己的想象力来拼，也可以按照这个参考图来拼。上面呢可以拼出来各种各样不一样的小动物。那我就要组装这个小猫咪啦，用这些工具就可以。琪琪，你教我也玩一下呗，我